还有3个有什么？这么多，你为什么一定要拿那里？越上面越安全。对。一定要拿骨头。我换皮卡了，大的，小的嘞。是大的。好了，那就小的拿一个。有人拿。没电了。没电了。没有。OK。哎，成功。黄金一颗，哈哈。怕死，每次都怕死。哦，这些没洗牌。这红蓝。这个。